臉色黃黃、膚色暗啞，或者夜晚點瞓都唔夠，原來好多時都同肝功能有關。肝臟除咗負責排毒，仲掌管氣血運行同荷爾蒙平衡。如果肝功能變差，身體代謝同解毒就會減慢，廢物積聚，自然引致臉黃、膚色差，甚至易失眠、多夢、情緒波動。事實上，肝功能下降嘅影響唔淨止係肝臟本身，仲可能影響消化系統、免疫力，令精神狀態變差。嚴重時更有機會引起慢性肝臟問題，甚至破壞內分泌健康。養肝力配方榮獲日本專利，臨床證實安全有效。配方精選多種修護肝臟嘅成分，包括37促進肝臟微循環，幫助修復肝細胞；杜仲葉抗氧化力強，保護肝細胞免受損傷；甘草具抗炎同增強免疫作用；黃精補氣養陰，幫助肝臟減壓同修復。多種成分互相配合，長期持續服用，有助強化肝功能，減輕肝臟疲勞，改善氣息同睡眠，由內到外綻放健康自然光彩。